这几个月菜价起起落落，台风一靠近，菜价就上扬，民众不免抱怨菜怎么这么贵。1000块那拍出去吼，无吃久都无啊。是啊，葱吧，那大概贵多少？贵将近1倍左右吧。为了避免业者趁机哄抬菜价，农委会农粮署展开全台超市跟量贩店的菜价调查，第一波查29处，第二波再查40处，这次又查出顶好超市有6家分店，在小白菜、青江菜及空心菜的价格，比果菜批发市场的特级品还贵很多。不过农粮署在第一波查价，查到全联福利中心中和店甘蓝菜每公斤高达211元，被全联抗议算错了。对此，农粮署上午坦诚看错重量，出面道歉。换算起来，一公斤才53块钱，所以它是一个价格是合理的啊。在这里呢，我要特别提出说明，那要跟全联社呢表示歉意哈。至于在两波查价中，总共被查出7家分店卖太贵，顶好超市没出面回应，但已经回函农粮署解释原因，而农粮署仍在评估顶好的说法是不是合理。记者林志美、张国良台北报道。